本次提问，为什么平底锅会自动拾取，而其他近战武器却不会？废话不多说，原因其实有三个。一，平底锅伤害最高，至今一共有四个近战武器，平底锅、大砍刀、镰刀和撬棍，后面三个近战武器的伤害都是一样的，为60点，只有平底锅是80点。只有平底锅可以爆头一击必杀没头盔的人。如果你是策划，让你选择一个近战武器会自动拾取，你会选谁呢？相信是个人都会选平底锅吧。二，平底锅有特殊作用，平底锅不仅是伤害最高的近战武器，它还有一个特殊作用，大家都知道，就是能够防弹。平底锅的锅体是任何武器都击不穿的，把它放在屁股后面，说不定就能抵挡致命子弹，这是平底锅最大的亮点。三，平底锅是吃鸡象征。说到吃鸡这款游戏，你第一个想到的是什么？其实无非就是 M416、98K、三级头和平底锅，因为很多宣传海报、壁纸都是这四样东西，平底锅俨然成为了吃鸡的象征，自然要自动拾取了。小伙伴们，对此你们怎么看呢？欢迎关注三连哦，我们下期见。